每天一个强大的效率神器。第3期 Deep Uninstaller 是一款免费的软件卸载工具，它免费小巧，只有6.69兆，解压即用，卸载软件从此无压力，干净彻底。是不是屌爆了？屌不屌？它可以直接替代系统自带的卸载工具，解决卸载缓慢、垃圾残留、程序列表不清晰的问题。所有软件一目了然，点一下就能卸载，比系统自带快准狠。卸载后自动扫描残留文件，没用的注册表一键清空，电脑干净如新。它可以强制删除、强制卸载顽固软件，可以查看注册表条目，查找安装文件夹，可以直接在软件上访问程序的官方网站，获取软件的帮助或新版本等信息。你只需要访问该程序的官网，点击下载，无需安装即可运行。你可以将程序放在 U 盘、移动硬盘中，随时使用。如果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分享给需要的朋友吧。关注我，每天一个新发现、新技能，我们下期见，拜了个拜。